前镇区新东里的里长陈建明每年都会举办5到6次的爱心物资发放，这些发放的物品都是向附近的庙宇募集而来的，将这些白米、面条、日常用品等物资发送给弱势家庭，希望让他们纾解经济的困境，度过眼前的难关。前镇区新东里里长陈建明细心地将民生物品一件一件地放在袋子里，让需要的里民带回家，每位接受帮助的民众都感恩在心头。伊拢去安尼作用心的去四界庙宇吼，人啊拜拜有诶米吼，爱着去争取，啊吼，里内诶迄种老人吼，安尼较艰苦诶，啊着分互人安尼。里长做了做小夫袂歹。下摆拢有补助的善良人来领一寡物件。来服务处领取物资的里民都是弱势家庭或是边缘户。陈里长用心留意每户家庭状况，适时提供社会资源，纾解他们的经济困境。大概有5到6次的食物发放，那会针对不同的对象。那在这次的发放是属于低收入户，那可能在下个月文书讲堂他们做水陆法会，他们会给我们一批的物资，就是附近的人大家共同来 share 这些资源，给把这些资源给需要的人，然后把它分得更广，然后把善念慢慢就是用扩散的效应扩散出去。前镇区新东里每年都会发放5到6次的爱心物资，每次都针对不同的弱势族群，帮助里内需要帮助的人。这份爱心感动里内民众，纷纷投入志工行列，帮忙整理物品或是登记发送。伊吼，拢去甲一寡迄个庙事无，拢会帮助弱势团体，甚至拢去担工咧。啊，迄米拢有够重呢，吼，拢500-600包安排人，他自己也能负担啦。啊，有几个那个志工吼，就协助他呢。聚集庙宇的物资发送给弱势家庭，哪怕是一包米、一把面条，虽然只是一时的救助，但里长的关怀心意一直都在，希望受助里民能度过眼前的难关。港都新闻张世明、洪静怡采访报道。